刚才这个诗歌里面我们所听到的这一段哈，我们再一次来先读一下这段经文哈。彼得前书四章七节，万物的结局近了，所以你们要谨慎自守，警醒祷告。最要紧的是彼此切实相爱，因为爱能遮掩许多的罪。你们要互相款待，不发怨言。个人要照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侍，做神百般恩赐的好管家。若有讲道的，要按着神的圣言讲；若有服侍人的，要按着神所赐的力量服侍，叫神在凡事上以耶稣基督得荣耀。原来荣耀全能都是他的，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好啊，这一段经文哈，我想因为我们很有感触，这段时间今年我们特别是在加州的弟兄姐妹，我们经历了非常多的事情。这个疫情已经也半年了啊，那现在加州的这个感染数字还在美国各州都是排名第一的。那这几天呢又空气质量很不好啊，这个山火空气质量很不好啊，前几天甚至出现了美国西海岸啊完全的这种红黄色的天空哈，很多人都说末日的景象啊。所以末日这个词呢，可能在不信的人看来或许是一个比喻或者说是科幻里面的一个元素哈，但是对于我们基督徒而言，我们圣经上讲得很清楚啊，这不是个比喻，不是一个科幻啊，这是确实事实的啊。所以说我们再次看到第七节啊，一开始说万物的结局近了，所以这个给我们是一个很大的提醒啊。我们到万物的结局近了的时候呢，就是末后的时代呢，我们会看到这个世上有很多很多迷惑人的东西啊，也有很多很多的景象啊。那圣经上也讲这个具体什么时候我们不知道，但是圣经上讲的很清楚的是主必快来啊，而且结局近了啊。那我们看到今年世界各地的洪水啊、蝗灾啊、疫情啊、甚至还有这个地区之间的紧张啊、冲突啊，很多东西哈，我们看到真是万物的结局近了，我们要谨慎自守啊。这里面提到，因为到末后的时代确实有很多迷惑的东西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现在越来越多的各样的主义啊、观点啊、学说啊、运动啊，好像听起来似乎都有些道理啊，甚至他们都是打着这个爱呀、自喜好，但是这里面或许也包含了很多一些神所不喜悦的或者引起很多的争端啊。那我特别要求我们是要谨慎自守因为我们人往往都会认为自己的想法是对的，往往都认为自己是正义的一方我们有时候就会仗义而行但是这时候彼得提醒我们，万物结局近了的时候，我们要谨慎自守。谨慎自守就是我们要更加慎思明辨，我们更加要谨慎我们要守住自己把自己守在真道上。同时呢，他后面说到警醒祷告哈。我想这个时候我们有更多的需要祷告的功夫，因为确实越是到末后的时代，我们看到这个时代不法的事情真是越来越多以前我们都知道是一些不好的事情，但是现在有些东西都甚至披上了合法的外衣都成为合法化了这种试探诱惑打开手机打开网络这个世上越来越多的这样的诱惑和试探越来越容易受到这样的攻击所以这个时候要求我们更加的警醒祷告彼得曾经在克西马利园的时候，他也遇到过心里固然愿意，但是肉体却是软弱但是他被重新坚固以后复兴以后，他回头，所以说他这个地方用的是命令语气他对我们是语重心长的说，所以我们要特别的警醒祷告那因为到了万物的结局近了，这一切我们不是祷告不再是一个形式不是一个形式，不是一个任务，像我们每天这样的祷告不是一个例行的一个工作一个形式一个活动而是真的是成为我们在末后的时代我们切实的需要，我们切实的需要。因为我们若不祷告就会入了迷惑，我们就会进了软弱所以说彼得特别要求我们是要警醒自守谨慎自守，警醒祷告当第八节的话，彼得这句话很重要他说了一个更重要的东西最要紧的就是最重要的是彼此切实相爱彼此切实相爱。因为我们确实看到
像我们现在在加州啊，我们经常有时候会听到一些不同的这个观点啊，网上也有一些论战啊。然后呢，我们所在的这个地方呢，我们往往我们也说我们是生活在一个弯曲背离的时代啊。我们所在的这个地区，往往也有一些神不喜悦的事情，一些做法啊。面对这样的一些不公不义的事情，面对这样的一些不好的观点，我们有时候我们心里作何想呢？我们心里往往会不平，现在美国大选也要将近了哈，那面对不同的观点的时候，我们心里往往也会有一些的想法，我们往往容易爱观点一样的人，兴趣爱好都一样的人，但是对于观点不同的人，或者说甚至对于这种作恶的人，我们心里是什么样的想法？彼得在这里告诉我们。他说：“我们要的是切实相爱，我们不赞成那种行为，我们也厌恶那种罪恶的行为。但是我们对于人，我们是要切实相爱。彼得说是要爱，不是要恨因为他说爱能遮掩许多的罪，但这个遮掩呢，不是包庇，也不是纵容这个遮掩呢，是指弥补、挽回所以说，我们生在这个弯曲这个地方。”我们周围我们也知道有很多我们所不喜悦的事情。那对于这个社区，对于这样的行为的这样的人哈，我们要用爱去挽回所以说，我们就在思想，我们神把我们教会设立在这个地方设立在加州我们教会的意向是什么我们的教会的意向就是充满主爱且有影响力的教会所以就是我们要用主的爱去爱这个社区。去爱邻舍，去爱观点和我们一致的人，也去爱观点不一致的人，去爱这些爱神的人，其实也要去爱那些现在还在背离的人，因为我们要去用爱去把他们挽回所以想到这里的时候，我看到彼得的这句话用爱能够遮掩许多的罪，能够把他们挽回回来。我想这个不是是不是就是这个幸福小组，我们幸福小组的这个核心的关键我们不是用这个游戏去吸引人不是用信息去跟人家辩论，我们也不是，更不是用礼物去收买人我想礼物、游戏、信息这些很多东西，其实是我们爱的呈现。我们最终是用主耶稣的爱去挽回人心所以说，彼得这句话说，用爱能够遮掩许多的罪我们是要用爱去挽回这些人所以说，到了第九节后面就说到，你看我们幸福小组，我们要互相款待。款待不发怨言这个迫切切实相爱这个切实有持续不断坚持不懈的意思我们对贝斯特我们有一次两次可能人家就不甩我们不理我们三次四次可能说不定人家还会有点挑剔但是神让我们是要切实相爱坚持不懈的爱我们款待不发怨言这个不容易一次两次我们要八次是说彼得你看2000多年前就提醒我们互相款待不发怨言我们同工各有各的神赐了很多恩赐我们就照着神所赐的恩赐彼此服侍做神百般恩赐的好管家所以说彼得后面的经文说到我们讲信息的就按照神的圣言讲我们各样服侍人的就按照神所赐的力量服侍人我们不是按照我们自己的力量因为我们人的力量真的是有限也是匮乏的我们不时有可能就会抱怨但是呢，我们是求神给我们力量，用主耶稣的爱去爱邻舍，去爱贝斯特，去传福音，那最终的话也是让神在其中得到应得的荣耀。那最后的话呢，这段经文我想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第一句是说万物的结局尽了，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人的一生其实是短暂的，我们的身体、我们的肉体一定是会衰残的，是会朽坏的，但是到最后一句呢？说了神的荣耀和全能是直到永永远远的，这里形成很大的一个反差万物的结局是尽了，天地都要消化人的一生也是要结束，但是呢，神的荣耀全能是永永远远的。所以这里强烈的反差让我们知道，神居然给我们一个机会，给我们一个恩典，让我们在世上荣耀他、见证他，让我们这个有限的生命能够和神无限的永恒的荣耀和全能连接起来，这是对我们何等的一个福分我们就感谢赞美神。好，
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哈，求神赐福大家。